一百零八号、一百零九号、一百一十四号、一百一十六号。名次宣布，第六名一百零九号陈冠宇选手，第五名一百零八号郑宇婷选手，第四名一百一十六号叶崇勇选手，第三名一百一十四号杨宗儒选手。七号，好，恭喜一百零五号雷志安选手，啊，你获得了青少年组西装竞技下单冠军，啊，恭喜各位，请我们林理事长来进行奖状的颁发，有请理事长。第四名，奖状颁发。第三名选手，第二名冠军选手。接下来邀请理事长颁发前三名的奖牌。第三名是174号的杨宗儒选手，第二名是107号林伟选手，冠军是105号雷志安选手，恭喜以上三位获前三名，以其他啊共六位获奖的选手，也请两位贵宾跟选手来合影留念。请两位颁奖贵宾再稍后一下。